第14次金砖国家安全事务高级代表会议于9月11号至12号在俄罗斯圣彼得堡举行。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办主任王毅按惯例应邀与会。这是今年金砖机制扩员后举办的首次安代会，受到各方关注。 今年1月1号，金砖机制实现有史以来最大范围的一次扩员。埃及、埃塞俄比亚、伊朗、沙特阿拉伯和阿拉伯联合酋长国等国成为金砖国家新成员。俄罗斯是今年金砖国家轮值主席国。金砖合作机制正式扩员后举办的首次安代会备受关注。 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办主任王毅11号在开幕式发言中指出，当今世界进入新的动荡变革期，针对发展中国家的干涉、遏制、霸凌有增无减，凸显金砖国家机制越来越重要。经过18年发展，金砖国家日益成为维护世界和平、促进共同发展、完善全球治理、推动国际关系民主化的建设性的力量。王毅提到， 金砖组织始终是中国外交优先方向，期待与各方加强战略沟通，凝聚广泛共识，为10月在喀山举行的金砖国家领导人会晤做准备，确保会晤取得丰硕成果。王毅还批评有政治势力唱衰金砖合作，认为要充分发挥大金砖的战略意义和政治效应。其实谈到金砖国家机制呢，一般我们会认为它是一个聚焦经济和发展的这样一个机制，但是呢，这个我们说。 经济和政治，然后这个发展和安全呢，实际上是不可分割的。具体来说呢，金砖国家加强政治安全合作的这个内涵呢，有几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其实就是如何去构建一个相对更加公平的国际政治秩序，同时呢，就是说在一些大家都关注的这个全球安全问题上去加强协调。 特别是对这个涉及到彼此之间的一些这个安全热点问题加强协调，去共同去应对。本次安代会前一天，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办主任王毅在圣彼得堡会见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秘书绍伊古。王毅说，面对100年未有之大变局，中俄关系保持稳定健康发展势头，归根结底在于两国元首的把舵领航。中方支持俄金砖轮值主席国工作，愿携手深化金砖国家互信合作，将金砖机制打造为新兴力量发生的主要渠道，全球南方团结协作的重要平台，不断开创大金砖合作新局面。绍伊古表示，俄中保持高层往来，各领域合作富有成果，彰显了俄中战略协作的高水平。感谢中方对俄方担任金砖轮值主席国的支持，俄方愿继续同中方加强战略沟通，密切协调合作，确保下月举行的金砖国家领导人喀山峰会圆满成功。 双方表示将继续倡导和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俄方强调支持中方出任上海合作组织轮值主席国，努力使上合组织更加高效务实、更富凝聚力，为变乱交织的世界注入更多稳定性。双方还就乌克兰危机交换了意见。绍伊古介绍了俄方立场，欢迎中国和巴西联合提出6点共识，乐见这一共识得到国际社会广泛认可。王毅表示，中方在乌克兰问题上始终秉持客观公正态度，将继续致力于增进国际社会中的平衡、客观、理性声音，为早日停火止战、推动危机政治解决汇聚更多国际共识，积累必要条件。 外界注意到，俄罗斯总统普京日前在一场公开活动中表示，俄罗斯尊重真正希望解决乌克兰冲突的国家，中国、巴西、印度是潜在的调停者。而本次金砖国家安代会会否讨论乌克兰危机，也成为各界关注的焦点。 事实上，中方推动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的努力，各方有目共睹。当地时间9月10号，联合国安理会就乌克兰人道主义局势举行紧急会议。中国常驻联合国副代表耿爽表示，当务之急是遵守战场不外溢、战事不升级、各方不拱火3原则，尽快推动局势降温。耿爽表示，中国和巴西共同发表了关于推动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的6点共识，符合大多数国家的共同期望。中方愿继续同全球南方 及有关国家保持密切接触沟通，为推动政治解决危机发挥建设性的作用。当地时间11号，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英国外交大臣拉米一起到访乌克兰，与乌总统泽连斯基以及外交部长瑟比加进行会面。美英双方会后宣布，分别向乌克兰提供7亿美元以及6亿英镑援助。 但对于是否要授权乌方使用足以对俄罗斯实施远程打击的远程导弹，美英双方没有明确表态。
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11号在基辅与布林肯和拉米会面，三人先握手合照，随后举行会谈。泽连斯基表示，乌克兰作战能否取胜，大部分取决于美国提供的援助。布林肯和拉米之后与乌克兰新任外交部长瑟比加举行三方会谈。瑟比加提到伊朗怀疑向俄罗斯提供弹道导弹一事，希望西方国家授权乌克兰在战事中使用远程导弹。在随后举行的三方记者会上，布林肯并没有正面回应远程导弹的议题，只表示将会与总统拜登讨论。美方同时宣布向乌克兰提供新一批总价值7亿美元的援助，接近一半用作协助乌克兰在寒冬来临前巩固电力基建，其余用作人道援助及扫除地雷计划等。布林肯强调，西方国家对乌克兰的援助并不会因为各国政府换届而受影响。英方也宣布向乌克兰提供6亿英镑的经济援助。The bottom line is this: we want Ukraine to win, and we're fully committed to keep marshaling the support that it needs for its brave defenders and citizens to do just that. Now, support for Ukraine will endure because it doesn't depend on any one country, any one party, any one election. 美国总统拜登当地时间10号则称，他正在研究允许乌克兰使用美制远程导弹打击俄罗斯的可能性。Will you lift restrictions on the use of long-range weapons by Ukraine? We're working that out right now. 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同一天表示，拜登计划在当地时间13号同英国首相斯塔默会晤，讨论允许乌军使用美英提供的远程武器打击俄罗斯的问题。So not ruling out at this stage. We never rule out, but when we rule in, we want to make sure it's done in such a way that it can advance what the Ukrainians are trying to achieve. 与此同时，美国五角大楼发言人帕特里克莱德10号表示，长期以来，防空一直是乌克兰防御联络小组和美国的优先事项。我不认为这种情况会改变。此外，英、德、法3国都支持乌克兰可以在俄罗斯境内使用远程巡航导弹。这次也是拉米作为英国外交大臣首次访问乌克兰。他早前重申，英国会保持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英国国家审计署的数据显示，英国向乌克兰提供的军事援助目前总值78亿英镑。不过，其中有大量英军士兵使用过的军事装备，包括被穿过原本要回收处理的军靴。英国向乌克兰提供了14辆挑战者2型坦克，但这批坦克在上世纪90年代的总市值为4700万英镑，而在2023年交付给乌克兰时只值1700万英镑。不过，英军表示，旧的军事装备仍有使用价值，还能避免浪费。英国目前是仅次于美国对乌克兰军事援助最多的国家。英国还为乌克兰提供了超过42000人的军事培训。值得注意的是，当地时间12号，俄罗斯总统普京表示，政府可能会限制一批战略原材料出口，以报复西方的制裁。此举可能会影响世界其他地区的原材料供应。普京在政府会议上表示，俄罗斯在铀、钛、镍等战略原材料储备方面处于领先地位。由于西方制裁限制了钻石等俄罗斯商品的出口，也许我们应该考虑限制措施。自2022年俄乌冲突爆发以来，美国和欧盟对俄罗斯经济实施了多项制裁，包括对一些金属和矿业公司的制裁。尽管如此，包括钯在内的许多大宗商品并未受到重大限制，仍在继续运往西方市场。当地时间9月10号晚，美国副总统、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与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美国前总统特朗普举行首场电视辩论。辩论中，两人在许多问题上表现出截然相反的观点。辩论后，双方都对自己的表现十分满意。10号晚，辩论开始前，哈里斯走到特朗普面前，伸出了手，特朗普接受了握手，但这一礼节性的举动无法掩盖当天辩论的火药味儿。值得一提的是，这是自2016年与希拉里·克林顿同台会面以来，特朗普在总统辩论中首次与对手握手。有美国媒体形容这是一次尴尬的握手。在此前6月，拜登与特朗普的电视辩论中，两人并未握手。极为简短的礼节性寒暄后，两人首先就美国选民最关心的经济问题针锋相对。Let's talk about what Donald Trump left us. Donald Trump left us the worst unemployment since the Great Depression. Donald Trump left us the worst public health epidemic in a century. Donald Trump left us the worst attack on our democracy since the Civil War. And what we have done is clean up Donald Trump's mess
透过直播镜头可以看到，特朗普发言时，哈里斯不时摇头，流露出不满与嘲笑的面部表情和口型。据悉，为了这场辩论，哈里斯专门进行了5天的闭关准备，并试图通过攻击性言论和表情激怒特朗普。哈里斯的策略有了一定效果，特朗普讲话的声音越来越大，越来越强势。期间，特朗普还无视主持人的问题，开始为他的竞选集会进行长篇大论的辩护，甚至语出惊人，声称有移民在俄亥俄州吃宠物。People that came in, they're eating the cats, they're eating the pets. 哈里斯听后摇摇头。辩论主持人之一的缪尔纠正说，俄亥俄州政府已经驳斥有关传闻，当地并没有宠物被人吃掉。随后，哈里斯还不忘落井下石，嘲讽全世界的领导人都在笑话特朗普。And world leaders are laughing at Donald Trump. I have talked with military leaders, some of whom worked with you, and they say you're a disgrace. 分析指出，比起今年6月特朗普与拜登的辩论，他与哈里斯这场1小时40分钟的辩论氛围更加热烈，内容丰富，两位辩手的语速也更快。刨去主持人用时和相互打断，特朗普的发言时间约43分钟，而哈里斯的用时超过37分半。另外，数据还显示，哈里斯的攻击性更强，他向特朗普发起攻击的时长为17分半，比特朗普多出4分半。辩论结束后，美国两党阵营都在庆祝自己的胜利。特朗普在社交平台上连发多条消息庆祝胜利，称这是他有史以来最棒的一次辩论，因为两位主持人偏袒哈里斯，自己赢得了这场3对1的对决。特朗普的竞选团队还群发电子邮件，宣布获得胜利。而另一边，哈里斯竞选团队表示，哈里斯是今晚唯一的获胜者，并称哈里斯已准备好在10月进行第2场辩论。对此，特朗普回应道：“只有输了的人才会想再进行一场比赛。” And well, we're looking at it, but you know, when you win, you don't really necessarily have to do it a second time. So we'll see. But we had I thought we had a great debate last night. Thank you very much. What would need to change for you to agree to a second debate? Would you want different rules? Would you want a different format? Well, you know, when you don't win, it's like a fighter. When a fighter has a bad fight, gets knocked out, or loses the fight, the first thing he says is, "We want a rematch." So we won the debate according to every poll, every single poll. I think that are we going to do a rematch? I just don't know. But we'll think about it. 不过，根据辩论后即刻出炉的民调显示，63%的受访者认为哈里斯赢得了这次辩论，远远超过特朗普的37%。对于哈里斯而言，还有一重大利好。辩论结束后，美国知名女歌手泰勒·斯威夫特在社交媒体上发文表示支持哈里斯，同时澄清有关自己支持特朗普的传言。上个月，特朗普发布多张宣称泰勒及歌迷支持特朗普的图片，随后被证实图片由 AI 生成。此外，泰勒还自称无子女的爱猫女士，同时配上了一张自己与爱猫的合照，将矛头指向特朗普竞选搭档万斯。此前，万斯曾经批评民主党多名领袖是没有孩子的养猫女。作为特朗普支持者的马斯克，随后在其社交媒体发文称：“好吧，泰勒，你赢了，我会给你一个孩子，并用生命守护你的猫。”特朗普则对泰勒支持哈里斯的决定不以为然，还表示这位明星可能会在市场上为此付出代价。I was not a Taylor Swift fan. It was just a question of time. You couldn't possibly endorse Biden. You look at Biden, you couldn't possibly endorse him. But she's a very liberal person. She seems to always endorse a Democrat, and she'll probably pay a price for it in the marketplace. 值得注意的是，就在哈里斯和特朗普进行辩论的次日早晨，两人便再次会面，并第2次握手。这一次是在纽约市的911纪念馆，两人出席美国911恐袭23周年纪念仪式。与会者包括美国总统拜登、特朗普竞选搭档万斯和其他政府人员。现场还有支持者高呼特朗普的名字，特朗普面带微笑并眨眼回应。关于哈里斯与特朗普的首场电视辩论，有知情人士透露，拜登与家人和工作人员一同在纽约市一家酒店观看了这场辩论。辩论结束后，拜登发文表示，他认为优势在哈里斯，哈里斯证明了他是带领美国前进的最佳人选。
而在此次辩论中，特朗普曾嘲讽拜登未尽总统之责，说他人都不知道去哪儿了。特朗普此前也曾多次嘲讽拜登休假太多，但这也确实不是空穴来风。有统计数据显示，拜登在近4年的总统任期内共休假532天，约占在任时间中的40%，而美国人平均每年有11天的休假，即大概需要48年才积累到这么多的假期天数。国台办11号举行例行新闻发布会，发言人陈斌华就近期两岸热点问题回答记者提问。对于赖清德当局一系列谋独挑衅、以武谋独动作，国台办强调，台独是祸害，是绝路，成不了事，翻不了天。而对于如何应对目前两岸关系的严峻局面，国台办也强调，任何势力都无法改变两岸同胞走近走亲的愿望，无法阻挡两岸关系向前发展的势头。据文化和旅游部8月30号发布的消息，应金门县民意代表参访团请求，大陆将于近期恢复福建居民赴金门旅游。国台办发言人陈斌华在记者会上透露了相关准备工作的进展情况。厦门部分旅游业者组成的赴金门产线团，日前已经向台湾有关方面提出考察申请。如果台湾方面批准，11假期前是完全可以实现，但关键是台湾方面要尽快批准赴金门的产线团。民进党当局长期在岛内推行去中国化，台独势力长期大搞文化台独，让岛内出现很多反制现象。以恶作剧之吻我可能不会爱你风靡两岸的台湾演员林依晨，近日在大陆一档综艺节目上，因一句我是成都人被岛内亲绿网军网暴。有绿营舆论称，林依晨的表态是为了买所谓政治保险。陈斌华强调，台湾演艺人员介绍自己的祖籍地，表达对中华儿女身份的认同，人之常情，何错之有？就像我工作生活在北京数十年，有人问我是哪里人，我会很自然地回答福建人。所以亲绿网军对一些艺人的网暴，再度证明台独即台独，反中则反制，岛内长期去中国化，荼毒甚巨，贻害无穷。更值得警惕的是，民进党当局还在岛内持续强化绿色恐怖。深圳卫视记者注意到，台湾统一联盟党屏东党部主委张存逢、总干事黄荣德因组织屏东基层民众赴大陆交流参访遭岛内指控，近期又被台湾屏东地方法院一审判决有期徒刑4年半，褫夺公权2年。国台办发言人陈斌华在回应深圳卫视记者相关提问时强调，民进党当局一再操弄司法打压参与两岸交流往来的岛内人士，特别是以莫须有的罪名有针对性地迫害岛内统派组织和人士，持续强化绿色恐怖，我们对此予以强烈谴责。支持和追求国家统一是民族大义，应该得到全民族的肯定和支持。广大台湾同胞应充分认清民进党当局的险恶用心，坚决反对其滥权妄为，坚定支持两岸人员往来和交流合作。赖清德当局制造绿色恐怖的另一例证是对民众党主席柯文哲的追杀，有舆论认为这将对岛内政治生态产生较大影响，两岸关系面临更大变数。陈斌华对此表示，多行不义必自毙，赖清德当局胡作非为必遭民意唾弃。其目的是追杀不支持民进党、不认同台独的各界人士，以谋求一人一党之私，并为其遂行台独排除障碍。我要再次强调，台独是历史逆流，是绝路；统一是历史大势，是正道。日前，赖清德拍板2025年度财政预算案，其中防务预算总额达6470亿元新台币，约合1430亿人民币。据台湾媒体披露，过去8年，民进党当局不断推进以武谋独，防务预算比8年前增长近1倍。这些台湾老百姓的血汗钱本可用于改善民生，但被民进党当局用来加速把台湾变成火药桶、地雷岛。我们有坚定的意志、充分的信心、足够的能力，粉碎一切台独挑衅，正告赖清德当局，妄图以武谋独、以外谋独，完全是不自量力、以卵击石。
赖清德就任台湾地区领导人已过100日，期间接连抛出台独言论，勾连外部势力，不断进行谋独挑衅。国台办表示，对此绝不容忍，绝不姑息。台独是祸害，是绝路，成不了事，翻不了天。台独势力胆敢铤而走险，我们将采取一切必要的措施，予以坚决、彻底粉碎。10号，台空军一架幻影2000战机坠海，这种已在台军服役近30年的战机，已是第9次发生重大失事事故，而搜救过程更是一波三折，引发舆论批评。10号晚8点，台空军一架机身编号2047的单座幻影2000战机从新竹基地起飞夜巡，半个小时后折返时动力失效，飞行员谢佩勋弹射跳伞，2个小时后获救，被送往综合医院救治。目前飞行员状况稳定。台空军也宣布该机型停飞。现在最年轻的发动机都已经27年，所以现在我们用的发动机都是不断的在翻修，换下2000单座机，也是因为发动机的故障，因为没有马力了，你的飞机加上油量，还加上外面的挂载，将近10公吨，你没有动力，就是跟一个铁一样，往海里面要下坠。据悉，这是台湾空军幻影2000战机自1997年服役以来第9次发生重大失事事故，已造成5人殉职、7机折损。在台空军3款现役主力战机幻影2000 F16和 IDF 中，幻影2000是唯一没有升级的和备用发动机的战机，军方为此只能不断翻修，导致该机妥善率偏低，飞安风险较高。1992年，法国同意售台60架幻影20005型战机，因法国没有对台军提供后续幻影2000战机的更新及保障工作，不仅仅是发动机的维修，其配套弹药也是用一发少一发。台湾地区空军呢，当年买幻影2000的时候呢，中国呢当时对法国呢是采取了很强烈的反制，所以呢就后边他就采取了一系列的这种补救中法关系的措施其中包括就是不给台湾地区幻影2000战斗机呢再去提供相应的服务了，包括呢出售零配件，出售新的发动机，提供中期大修服务等等，这些呢他都不做。而此次台空军的搜救工作也是一波三折。岛内资深媒体人施孝伟直言，这次战机失事搜救过程令他胆战心惊。台湾地区防务部门对第一手情况掌握不精准，且还发生搜救直升机吊篮故障，导致获救飞行员只能坐在海巡小艇上岸，这将对未来飞行员执行任务时造成心理压力。特约评论员石红向深圳卫视分析，幻影2000战机9次失事，每次出事都没有改进，反映出台军体系内部从根儿上就有问题，反映出来在台湾地区军方搜救，从前面的情报信息保障到中间的快速反应，再到最后的实施，它是一整个链条呢，每一个环节都有问题啊，它不是检讨一个环节的问题，而是呢要全面去进行整改的。